面目大，一讲没不开张，能开张。方面话和渔民在这都能开张方面话。路的路，狗仔贼，你就追名卖证，你买呢？路都，狗仔。狗仔姐，您就追名买证，你不的一种，买证。宁波的一种买证，宁波的一种，宁波的罗狗仔姐，您就追名买证，宁波的一种罗都就是快的找到了个狗仔，一个很贵的狗仔节很贵的东西，您就追名，它是转去买这个音调跟方言是一样的，买人宁波的一种买进所有的东西，狗仔节，您就追名买证，宁波的一种。我们是人类的一份子，别人多有酒，我们多有唱。背呀背着船长民族都朋友照亮罗马杯，能用紫茶蓉杯子老钢杯罗杯啊。